很多事，俗女晚上有心事，帮你搞定俗女家务事。 50岁的肩不舒服，有50肩膀，但是一照就说其实是肺癌。每次吃东西的时候，他总是会觉得刺一下，刺一下，然后突然发到滚嘎，跑去厕所，这整个都是黑黑红红的血。原来刺痛原因是因为他在胃盆门的地方长了一个肠胃道脂质瘤。 就长了一颗肿瘤，单纯的隐隐作痛，大部分还真的没什么。合并有什么恶心、呕吐、体重降低、排便习惯改变，你就要小心了，这个极有可能是癌症。最近有一个新闻，就说呢，有个女生28岁，非常年轻，她平常不抽烟不喝酒，生活都很正常。然后呢，一直都很健康的情况之下，突然被诊断说她有大肠癌。 晴天霹雳哦，自己都不能接受，然后他就是一直在想说，到底有什么征兆是他忽略掉的？他就想到，对耶，大概10个月前啊，他其实因为工作真的非常的忙，他有发现他每一次吃完这个午饭的时候，他的小腹有点隐隐作痛，但就是一点点痛，他觉得可能就是吃了不好的东西，吃坏肚子，休息一下就好了。但陆陆续续这些状况都还是有在，可是因为他没有血便啊，然后也没有 太其他的症状，所以他想说忍一忍就没事了，然后没想到一去检查竟然是大肠癌，他觉得真的是太不能接受。没错，真的会吓坏，因为你说现在人生活这么忙碌，压力这么大，所以难免就说，这边酸痛啦，那边有一点隐隐作痛，然后又会想说，这些小病小痛的，也不可能马上有一点肚子痛，然后就冲去看医生，这样又感觉有点太浪费医疗资源，但是又常常听到这种新闻，所以我们都 吓坏了，我们到底该怎么办？今天帮大家请到了我们的黄金阵容，要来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你那些在隐隐作痛的，到底有哪些是我们要注意？对，而且我已经想到动力火车的歌，隐隐作痛，通常指的都是下面然后痔疮痛。那请钻石级的医生帮我们解释一下。我们刚才讲那个隐隐作痛，因为 人会忽视的就是这种隐隐作痛。如果你不舒服的地方是一个很不罕见的地方，你可能会怕。可如果你这个不舒服的症状是很常见的，你根本就不会在意。比如说咳嗽，咳嗽咳很久之后会不会胸口痛？会。所以今天假设你连续咳嗽2个月，然后你胸口咳到有点不舒服，你会为了这个特地去看医生吗？大部分人是不会的。其实之前就有一个那个40几岁的男生他已经咳嗽咳了大概半年了。刚开始的时候他是得到一场重感冒。 他开始咳就咳得很厉害嘛，他那时候也有去那个诊所里面拿药，拿些止咳药，就发现这是很奇怪。以前大概咳大概2、3个礼拜会好，对，但是他不止，他咳1个多月，咳了1个多月哦，然后就是咳到后来的时候胸口还会不舒服，他有稍微去想了一下，可是人家都跟他讲说啊，你咳嗽咳这么久，胸口痛。 不是正常吗？你咳到很厉害，胸口就很不舒服嘛。人家只是跟他讲说，你那个西医的药吃这么多都没有好哦，你要不要去看中医？看中医，所以他就开始去中医吃一些什么枇杷膏类似那种东西在理气吃。后来咳嗽真的有比较缓解，但是他一直觉得这右边这个地方还是不舒服，对，他就觉得很怪。他终于决定要去大医院照 X 光了，他就去挂胸腔内科，胸腔内科一照就吓到。 为什么？一般我们来照右边的横膈膜是比左边高的，对，因为右边有肝会顶上来，但是它高也高得太离谱，它右边的高已经肝整个顶上来，已经顶掉右边一半的肺了，就太夸张了。那就这个右边这个地方的横膈膜实在太高了，胸腔科医师一看到之后，他就觉得不对，他马上转到我们外科来，他说这个有问题，他给我们看 X 光片嘛，所以我马上把他收住院切那个电脑断层，就一看他肝里面竟然有个6公分的肝癌往上顶。 对，他是肝癌，所以他为什么之前对，所以他之前为什么会咳嗽咳了那么久？因为横膈膜有一点咳嗽的那个受气在那边，所以横膈膜被刺激到，本来有时候就会咳嗽。另外横膈膜也是有神经的，所以你顶到也是会不舒服的。后来我们就问他，其实他本身有鼻肝呐，从来没有追踪过。所以他这次就是因为刚好一个咳嗽，然后咳了很久。 然后开始胸口会痛，过了咳嗽好的差不多，可是他觉得胸口还是会痛，他才注意到说这是不是怪怪的，才来找。对啊，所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他说一咳嗽胸口痛不是天经地义吗？对啊。可是这个症状如果持续太久你真的要小心。而且一般正常来讲啊，有的时候人家都会讲说咳嗽很难治，所以咳嗽常常就很容易被忽略或是被误诊，因为你就会觉得说就感冒嘛，它就支气管发炎啊，咳2声，啊，你讲少了唔通拖啊，对，都没听啦。所以医生就惊低烧啊，所以少2通拖，这什么嘛？所以如果你去查，我们现在有个
规范，就是说病人如果咳嗽连续超过3个礼拜，我们会请你来照一张胸部 X 光啊，因为你要么可能转肺，要么可能有其他问题。如果照都没事，那你可能就是本身气管真的有气管不好，那也没关系嘛，那就慢慢再治疗嘛。对，但是只要你连续咳嗽超过，对你超过3周，一定要来照一张胸部 X 光。有一种痛啊，你也是觉得说这应该还好吧？就现代人哪一个人没有肩颈酸痛这件事情？肩颈酸痛，你现在问在场的，对啊，没有的那个才有病吧？是不是？对。但之前有一个人，他也是啊，他就50多岁的男生，你知道吗？然后他就是觉得说，有一阵子突然间觉得这个肩怎么突然间有点肩不舒服，他想说50岁的肩不舒服，不就50肩吗？刚好而已，你知道吗？后来想说，真的越来越不舒服。有时候后来严重的时候，他就觉得连那种要脱衣服有没有拉扯到，他都觉得好不舒服。他想说这真的很严重，可是他也没脱，是不是也跟50肩的很像啊？然后他就想说，那去物理治疗所，台湾有很多那个物理治疗所嘛，他就去，对方也真的就帮他开始这边物理治疗干嘛？奇怪的是，照道理这样子稍微什么热敷啊，稍微电一下什么应该会好，他怎么还是越来越严重？后来真的连拉扯到都觉得非常的痛，后来就去大医院一照就说，哎呦，你这个好像不是肩颈的问题哦，就说他呢其实是肺癌。然后他说他长的部分，他们说是在肺间，是不是？对。他们说长在肺间，那刚好侵犯到一个叫做臂神经丛的地方，所以是肿瘤去吃到你的，影响到你的臂神经丛，所以你的痛是觉得你在手背，可事实上肿瘤是长在你的肺。所以他已经肿瘤肺癌第3期了，太难发现了。因为肩颈痛跟肺它有一段距离耶，根本没有会联想到这件事啊。对，可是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难发现，就是胆结石，对不对，钱医师？胆结石常常误诊啊，你就会把自己的病联想到以前的病，联想到以前的诊断。像我讲一个病患就是这样，她是一个56岁的女性病患，是有个门诊的病患，她本来是胃痛，后来我们就把她诊断是胆结石。那我那时候我就跟她讲说，如果你在上腹部啊、右上腹部这个地方不舒服的话，你要注意哦，可能是胆结石发作。如果比较严重的时候，你就要到挂急诊，就不要再拖了，要挂急诊。她说好，我知道。那后来她平常追踪起来都没有什么事情，直到有一天她突然就是回到我的门诊，突然来回诊进来的时候，她就跟我讲说，他人非常不舒服，他这次决定要开刀了。听起来好像有点怪怪的，因为我们结石的这种痛好像不会这样拖好几个月，然后你这个症状听起来不像是那个急性胆囊发炎的样子。他据他的描述，他觉得，因为我跟他讲话的时候，发现他原来越来越喘，会喘哦，讲话有点上气不接下气。而且他觉得说他2只脚也越来越肿，他说这1个礼拜脚非常肿。我说你还是先住院好了。后来我们就住院照一张胸部 X 光，一照起来发现他整个肺部都积水，整个心脏变大，变成原来的大概1.5倍大。我们就紧急会诊那个心脏科来看，心脏再帮他做个超音波。发现他整个2尖瓣跟3尖瓣都闭锁不全，非常严重的闭锁不全。对，哦后来把他2尖瓣整个换掉，换掉才恢复啊，恢复他整个喘的状况、心衰竭状况才改善。改善之后，他真的是百思不得其解，说他为什么会到这么严重。然后他就问那个心脏外科医师，心脏外科说你想想看，因为现在的人很少有这样子那么严重的瓣膜缺损。对，那也许会不会是你有什么外力，或者是你施力不当，才造成你的里面的那个控制这个瓣膜的肌肉断掉。他回想起来，大概在3个月前，他早上有那个晨泳的习惯，早上喜欢游泳。他还是一个习惯运动的人。对，他其实身体本来很好，根本没有什么心衰竭的症状。那他3个月前的时候，他就有一次，他早上起来游泳的时候，他在那个游泳池旁边。我们要起来的时候，有时候会走楼梯起来嘛。对。他那时候觉得说自己体能不错，他就撑着那个游泳池畔，用力撑起来的时候，他就开始觉得胸闷。那有可能就是那个时候他的那时候刚好断掉了。他的那个瓣膜那一刻的时候可能受伤，他的瓣膜受损，也许是这样子。然后受损之后，他这几个月来慢慢心衰竭的症状慢慢出现。那为什么会到胃痛？他是其实那时候整个痛起来跟胃一点关系都没有。其实他是肺已经积水，然后心脏也受损，衰竭了。对。珍，你最近还好吧？你有觉得喘吗？我没有，还好我没有喘。那你是胃不舒服吗？是真的只有。钱医生也是肝胆肠胃科，是不是？等一下帮我们挂号一下。对，真的。对，你也要小心。
就是压力大或者是疲劳啊，这也都会自己联想到自己是好像是胃病，可是其实都没有确诊。对，还是要去找到就是问题的根源在哪里。那像魏医师，因为你是神经外科嘛，所以是不是常常也会有病人就是这边麻那边麻？像我有一阵子也是，就医生我脸很麻，我手也麻，然后就去看医生。对，因为我们知道疼痛其实是人体的一个保护装置啦，就是说。你知道为什么人会痛吗？因为有神经啊。因为大脑觉得痛。哦，是哦。因为神经只是在传导的，像我们的感觉神经，它其实就是传导像痛、温、触、压、震动、本体这些感觉。然后每一种感觉走的神经都不一样，到大脑，然后大脑去分析。所以如果我大脑坏掉，我不知道我会痛，对不对？就会有异常的疼痛感。哦，那像我，你刚刚在开玩笑，你听得出来？因为我们神经外科非常的实际，所以我们都会看神经的走向。我发现我不能跟魏医师乱开玩笑。那我就有一个病人，他大概是就是50几岁的一个男性啦，那他又抽烟又喝酒，生活习惯也很不好，所以他突然有一天他就觉得他的这个肩膀这边也是背部跟刚才讲的一样，背部这边开始闷闷胀胀的，然后又有一点疼痛感觉会传到耳朵，然后传到这个太阳穴的位置，然后他觉得是不是要中风了，然后赶紧跑来我们医院来做检查。那以他的状况来讲的话，那当然可能是血脂肪太高啊，造成一些那个小血管栓塞啊，或者是说真的是一切轻微的三叉神经痛啊，或者颜面神经的问题，或者真的是中风的先兆都有可能。那我就帮他做了一些检查，抽血啊，做了一些神经检查跟理学检查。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所以我们也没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诊断给他。我觉得神经外科不容易找出病因，对不对？因为太专一性了。那当然我们还要看弯绕一个弯，说你没有诊断出来。下一时间一直挖洞害我。我们真的是没有诊断出来，所以我们给他的一些药物啦，就是说像是这个通血路的药物啊，然后神经的营养剂啊。然后再告知他一下，教育他一下，就是说你如果真的急性的这个脑中风有哪些症状啊，然后就先让他回去，请他2天之后再来回诊。那如果在这个中间都有这种脑中风的问题，那当然要赶快回来那也没有发生，然后2天之后他回来之后，他说他的痛越来越严重，而且会痛到耳朵里面去。然后我就去帮他做检查，然后看看你耳朵里面有没有长什么东西啊。然后其实我发现他的眼角这边长了3个小泡。还不是很明显的泡，可是又长了3个小泡，这个其实就很明确了。对，这个长在这个眼睛这个部分，我们诊断叫做这个三叉神经的眼分支的带状疱疹。带状疱疹在眼睛，它是一种带状疱疹。这个地方的疱疹其实有40%它会有这个疱疹性的角膜炎，或甚至会让那个角膜溃疡，甚至会失明。对，所以这个其实赶紧用药，其实可以。它有用药的黄金时间。还算因为就是2天之内就请他回来了。那为什么就是会一直痛到后面这边？因为它就是沿着神经过来的，对，沿着神经过来。那其实到耳朵里面，我们还是也会怀疑是不是听神经，这个我们颜面神经颜面神经跟听神经也是走在一起的，所以也会痛到那个。可是它主要这个比较严重的就是三叉神经的部分，所以我们还是给他用药。其实有很多名人他也是有这个问题对，说比较年轻的像九令啊，或者比较年纪大的好贝贝啊，他们其实都有过。蔡依林呢？你讲年纪轻的，没有讲他们2个。他们2个没有带状疱疹啊，不算名人。这个都是免疫力太弱的时候。免疫力差，可是那不是也是回爪的一种吗？对，也是一直回答一种。所以如果真的常常会发生的人，其实也有一种那个疫苗可以打。江医师可是闷闷的痛的感觉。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